靠大虾。靠大虾是采用靠的烹调方法制作一道色香味和营养俱佳的菜肴，是山东的一道传统名菜。做这道菜的原料是整尾虾、精盐、味精、白糖、清汤适量，料酒、葱丝儿、姜丝儿少许。具体的操作方法是：将大虾去掉虾须，剔去沙包，然后放到开水锅当中焯一下，捞出待用。炒锅内加底油，放入葱、姜，炝锅，然后将葱姜捞出，在炒勺内加入清汤，然后倒入大虾，放入酱油，加糖，少许番茄酱，加少许盐，味精，然后用慢火烤熟。淋入明油即可出锅，这道菜就做好了。这道菜的特点是大虾橘红色，菜叶绿色，口味咸甜，虾肉鲜嫩，汁儿浓。